关心网球动态。37岁的西班牙蛮牛 Rafael Nadal 这几年呢、受到伤势的影响，出赛并不稳定。而现在 Nadal 也坦言，今年的法网能不能参加都还是未知数。但尽管如此，其实光蛮牛这个封号已经够吓到别人了，因为呢，他在马德里公开赛第一站，年仅16岁的对手，光是听到要跟 Nadal 交手，就忍不住惊呼爆了粗口。年龄和伤势，运动员的两大课题都正在考验西班牙蛮牛 Rafael Nadal。37岁的他，这几年因为伤势打打停停，即便是曾经打下14座法网金杯的红土之王，今年能不能再战一回5月20号开打的法网？拿到坦言，得视情况而定。Si se puede, se puede, y si no se puede, pues no se puede. No voy a jugar, de verdad, no voy a jugar París si como estoy hoy.尽管法网出赛得看状况而定，尽管37岁的身体也不比当年有，但西班牙蛮牛的威吓力其实光听名字就有攻击力。因为拿到在马德里公开赛的第一战要对上年仅16岁的 Darwin Blanch， 小将看到签表的那一刻，忍不住在社群 po 文，一脸惊恐，还忍不住爆粗口，什么意思？我们不说明，但不难看出他有多震惊。毕竟对上相差11岁的传奇球星，不论输赢都会是难忘回忆。华视新闻张俊慧、蒋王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郑雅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